过敏了，痒痒，潮湿过敏。进来的宝宝帮我凑一下吧，然后可以帮我写字。替我推车。整个冰镇的吧，不行了。真的好热，你要不要喝水呀？去他妈说，我不行了。小安有没有那儿卖？来个冰镇的吧，顶不住了。哎，帅哥，这里哪里买水呀？流水器台的流水器。就外面饮料呢？外面。我真的好想。我就是湿气重，我是啊，湿气我确实重。没有那个。外面，你先喝一下那个。这个浴巾在哪儿拿呀？我给你拿了一个，在这。啊，那块儿有一电子烟，帮我拿一下。嗯。是不是一站起来好热？好冷。不喝。喝水吗？他还有点可乐。哦。走吧，出去啊。走啊，等他们自己来出来呗，他们看直播啊。他站起来了。小安，再帮我接一杯呗。帮我接一杯呗。不是已经接了吗？再接一杯。还要一杯呢。等会儿啊。还没收呢。你来拿，小安。走吧，咱们出去呗。走吧。那我那个要带吗？手机，他们帮我看。带呀。我跟你跨着的，你跟他播呗。我浑身都冒烟儿是吧？进去赶快下一个池子，我知道在哪儿看不是浴巾的，我这肯定是浴巾啊！我这新人主播，我不敢。你一点劲没有吗？没有。那你再把这个要拿来，要不然你这怎么办？我不播，我就放这，你帮我把手机看着呀。你不是在这吗？我还没，不是哦，你的意思你把手机放这儿？那你跟着帅哥就放在他门口。只要有人帮我看着手机就行了。你就放啊，你放吧。我待会儿再过来。我操，为什么我泡完温泉以后浑身是酥的呀？是不是奏效了？胳膊巨软，腿使不上劲儿。你虚了。啊，不过这2天确实累。这是正常反应吗？我俩胳膊巨酸。是对的呀。巨他妈酸。因为你刚泡了。湿气重。啊。湿气重。你赶快继续泡。虚。你的眼。不太行。你再说一遍。不太行。出来了，你们终于出来了。我也不知道的，还以为你们在里面要结婚呢，在化新娘妆呢。好。不好意思。好冷。这么多池子了，嘿嘿。
真圆润。嗯。这个毯子要扔哪儿啊？扔地上。不是，我如果被封了，时长就不满了。好了，我对外面了。这个哎，这个池子适合你。为什么呀？你这个为什么适合我？温水啊？这是个温水。头发湿了怎么办？我待会儿回来。哦，这个感觉还好。没有带。哦，这个行。妈的，里边那个他妈跟火炉一样，我操！哦，这个行，这个行，这个行，嘿嘿。哦。这个水好凉。嗯。对，不然头发容易湿。就泡着就不冷了，先放这儿呗。先把手机放了。透明的。我操，妹妹，你这儿还有一个纹身呢。对啊，我这有一个。操。才知道吧？啊，超管提醒的没毛病。超管提醒电贼。进入山河。有点歪，这个。有点黑，凑合着吧，就这样吧。哪里纹身？再看看，它这块儿。这儿，这个地方，你们也看不见，我现在过来你们也看不见。谢谢王指导的九尾狐，感谢王指导，谢谢王指导。我头发一直湿。谢谢王指导的九尾狐，给你看看。妹妹，你转过来，看到吗？就这个位置。哦，牛皮呀！嘿嘿。我好想坐进去，可是我好不好头发湿呀？你湿了就撒一下呗。我没带擦头发。你橡皮筋呢？我没带，我忘记带了。他这应该有吧？他这。我不想起来了。你泡你肯定要最后坐下来，不然你们忍。对呀。对呀。湿了就湿了呗。湿了就湿了呗。啊，这边适合你。太重了。为什么你这个泳衣是铆裤呢？我蛮想问一下。我买的时候就是觉得。我真的是麻。哎，他这个泳衣有点东西。怎么办？为什么这个这个？他会说的，你是不是会说啊？说吗？不会吧？都对得起。这个温度可以，而且很舒服。哎，你们做那干嘛呀？过来玩呀！你都来了。那我走了呗。那我走了呗。压住。这都比较深了。你问号干嘛？你问号什么呀，保姆哥？你是不是有？我在这坐着，底下太深了，我有点矮，我搞不下去。这他妈哪里深了？我想问一下。我不会游泳，我蹲不下去，真的好累。去了。你是怕热还是怎么样？不是。你总是打湿了的，你怕啥呀？湿呗。不烫。
你看看别的那，20个男的一起，我们这2男3女。 20个男的一起是什么？你看旁边啊，20个男的。那叫罗汉局。罗汉局，那叫罗汉局。老王是真的来泡温泉。说他很累了，他累泡的舒服了呀。老王泡舒服了，老王是真的来泡温泉的，兄弟们。你搞得像你不是一样，你在干嘛？我看你们两个真长一样。对。你可以坐在那个台阶那里啊，你坐在这上面。哦，不对，你走到这，你走到这。怎么姐姐为什么不下来啊？哦，他是姐姐。不是我怎么走到那儿去啊？哎，从这个过来。就纹身不一样啊。王鑫，从这边走，你从这边走。姐姐怎么了不下来？不知道。这里面真的好爽，我说实话。我都不是很喜欢。啊，没踩到我的脚。哦，那不行就。对，我只能站着。你坐会儿，你就坐。那没事。多难受呀！双胞胎在干嘛不一起啊？不一起，没有。之前是一起，现在没一起了。姐姐来大姨妈了，我操！下不来，咋办？这个温度行。这个也热，泡久了也热。后面也是这种温度。哦。不是流汗，我看流汗。这个像冬天你真的要多搞。确实挺舒服的。对。你们爸妈得多开心啊！确实。对啊。下来会变红吗？关键是他下不来，他还买个。你有那个棉糖还搞个，就啪塞进去的这种，塞了。不是怎么这么但是可能粗会有糙一点的？啪！我还是不想下去。对，会有，还会有一点点。哦，那就没事儿，塞了就没事儿。那不想下就算了。我现在想泡冷水。嗯？我现在想泡冷水。又渴了，怎么回事？哎，流汗了。一直流汗，一直流汗。9100了，兄弟们，不到1万，不开密码房。现在9168，兄弟们能不能造到1万？必须关上的。他那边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他那边怎么？你那边怎么没下播了？你什么情况？你怎么下播？我对着那边打，我还是更加保险一点，我就带树吧。现在早上为了安全，所以说我对着树。哇，好舒服！因为看阳光去过节，在那边就是你那儿。这里有厕所吗？有吧？外面没什么问题啊，你觉得？哦，他每个没什么问题。我操，又热，好累。这泡温泉为什么这么费体力啊？推哥发广告了。啊？推哥上班了。我操！我操！
我直播一会儿吧。已经过了呀。我做了已经看不见了。看，我就这样毛巾包上的提醒我。啊？毛巾包上的提醒我，别录。不播了。这样好了吧？这样呢？你看，给我黑了。黑了？那你们为什么都黑啊？我咋没事呢？为啥呀？啊？为什么要黑我？不知道啊。为什么要黑我？那谁知道？超管，我为什么要黑我？我这边什么都没有，为什么要黑我？不是，我是在泡温泉，你们是在干嘛？我在泡温泉啊！我是真在泡，我也在泡啊！我是真的在泡。你看我还裹了个毛巾泡。对，我是真在泡，我不知道你们在播啥。我我是做完活动累了，这几天我想泡个温泉。为什么要黑我？我不是超管，你问超管。超管肯定在你房间。超管怎么会在我房间呢？生气。有点累，我操，站起来有点冷啊。姐姐你不冷吗？冷吧？你肯定冷，要不下来呗，试试。嗯。牛逼，充不上电了，刚才充电宝掉河里了，亮了，我充电宝坏了。我那边不能播了。我也是，还45%的电，你自己看看，我这拉了，完蛋了，充电宝不亮了。你先充这个吧，这个还能充一会儿。嗯，行。但这个有重量哦。对，这个有点坠，可能。有点坠是吗？边加。会挑。这个关注。可以看得起来。是。啊，这个确实有点难受。你看着玩多开心。哼。你帮我挂吧。要杀你自己杀，我现在只能说了，我也不。是，真的难。走着往后面走着。啊？我来给你拿个纸。走呗，那你拿着吧，别聚焦镜头啊！超管刚提醒完，刚提醒。走吧。你那个不要了是吧？那个已经废了。别不要啊，它就是。我也不要，黑了。黑了，妹妹也黑了。你们要挂时长的就放在那里面放着就完事了。要我们手机丢了咋办呢？对在外面吧，你对外面也会黑啊。对呀。就老王一个人播得了，你们那估计要一直黑。我跟你说，我刚才说了，你放在你的储物柜里面，你放在你的储物柜里面挂机就完事了呀。对啊。那怎么办呢？我们今天去挂呗，挂了嗯，对呀。过来找他们。不要开着播进，那是化妆，万一拍到。我知道，先给他关注，你反正也黑了嘛，对吧？你给他关注，然后对里面挂好这个柜子，然后再。对呀。不那么复杂，你们就对着那草就行了。我也想说，你开播对着草。那你就一直拿着呗。想找来就找。那走呗，往里面走呗。不可开会有吗？没有，我找。把我删了吧。这里的歌还挺与时俱进。Hello。怎么样，兄弟？泡舒服啊，兄弟？不知道你在叫他。别喊妈妈，你喊他兄弟，他喊妈了。都没录过，你也提醒我呀。对呀，这个很奇怪，而且我还真的。你把我删了吧。别复制了，别复制这种弹幕了，好吗？老王难得整点东西你们看，别复制那种。咋了？就一直复制什么超管提醒那种傻逼弹幕。
别聚焦就行了。没事。但是问题是我衣服没有露出来，看在手上。看那个手，我衣服都没有露出来，我就露个头。这，哎呀，不是，他们要先进去。胖哥，我来展示要。现在对，这个地方是咸宁最好的。想买根梦龙吃。棍，我这个棍就很粗糙。直播呢，兄弟。Hello， 你好。平台的？抖音还是快手啊？斗鱼，知道斗鱼吗？不知道。你不要进小黑屋，好冷，好冷，没有办法呀。我操！哎呦，我闻到烤肠了，闻到了冰窟了。你们先安置着我去买，你们先把你们安置着。你们看到你们泡哪？就这个呗，这个。推哥，你帮我挂。就这个没人。究竟少给谁？光线不好。这个好像不亮。运营1号和运营2号是吗？别人谈恋爱呢，你跟别人。还有。哎，那个是不是有个池子？我看看。